国内这些捞女培训班或者所谓的名媛养成班、高价训练营，他们都是如何在教育当下这些想要向上炼金的女生的？去报这些课的这些女生，那基本都是把自己的身体跟尊严做成了非标资产，在强行上市。这些培训班教的也根本就不是如何去爱一个人，而是教这些女生如何进行自我的估值管理，比如通过整容啊、朋友圈展示啊、话术的包装啊等等系统性的教学，搞定这些创一代或者富二代。教学的所有套路都是针对富人的心理弱点。那么这些培训班他也知道，真正的富人缺什么？他们不缺钱，缺的是被崇拜感和安全感极低的控制欲。培训班教学女生扮演一只听话的猎物，实际上呢，你是伪装成猎物的猎手。女生学到的示弱、崇拜、懂事，都是以此为诱饵，精准去阻击这些富人的旧风尘情节。这些富人以为自己掌控了全局，殊不知自己只是对方案板上的猪肉。还有这些培训班最讽刺的是通过黑吃黑的逻辑割光这些来学习的女韭菜。开班的人呢，他都知道真正能够靠捞跨越阶层的女生不仅极少，而且需要极高的天赋和运气。培训班赚的不是富人的钱，而是赚这些想赚富人钱的穷女生的学费。这些讲师通过贩卖阶层跃迁的焦虑，把这些女生口袋里少则几万多则几十万的学费给榨干。你女生以为你是在学屠龙术，其实你自己就是讲师眼中的那条龙。所以女生们要明白，真正的独立女性是靠自己站着把钱给挣了，而捞女培训班则是教你跪着把钱挣了，还骗你说这是女王的行为。在这个世界所有妄图通过走捷径获得的暴利，最终都会以身体、尊严、未来甚至自由作为代价，加倍偿还。捞女培训班是给不了女生真正的阶级跃迁的，只会毁掉你独立生活的能力，让你在充满算计和恐惧的灰暗地带越陷越深。